日前，嚟自意大利咏春收集者 Furio Piccinini 同 Silvio Gazzaniga 举行咗拜师仪式，喺十几位叶问第一代弟子见证下，正式成为刘功成师傅入室弟子。整场拜师仪式庄严而隆重，两位喺欧洲跟随多位师傅收集咏春超过20年，接管授徒18年。由于多位师傅拳法唔同，产生疑问，便访咏春发源地中国香港，寻访民间咏春师傅，了解正宗咏春拳奥妙。刘师傅系叶问宗师第一代弟子，喺叶问晚年坐骑教拳，系中国武术协会传统武术委员。经验之力当今无出其右，两人决定拜刘功成为师，重新学习，学有所成之时，将推广到全欧洲，让更多人认识正宗叶问咏春拳，弘扬中华文化之尊师重道精神。如今咏春拳成为世界闻名中国功夫，各国慕名而嚟嘅好武人士络绎不绝，可见咏春拳拥有响亮名气、良好口碑。刘师傅认为咏春拳是世上最好拳术，善攻善守，能将咏春拳一体化、规范化，得到国家体育总局、中国武术协会重视和扶持，不断发扬光大，是他的心愿。